离大年30只剩下不到半个月的时间，商场里早已堆满了各种年货。大城市的话，很容易渲染出节日的气氛，红彤彤的一片，体现热闹了起来。我买了一本书，之前一直看到这一个，但一直没有买过，现在顺便把它买回家。我买了一本书，没买年货，可能是还没有成家的缘故，觉得买年货这个事都还是爸妈管的。最近深圳的天气又到了一种你出门需要把自己包成粽子的一个程度了，但这种天气我觉得穿得暖暖的话，就还是一种很舒服的状态，就是比较臃肿。买上一个蛋糕做宵夜回家。我比较喜欢夏天，但相比炎热天气里凉爽的空调房，在冬天里把自己包裹成暖暖和和的状态，我会更加喜欢。而且我觉得寒冷是组成年月的要素之一，记忆中的年30都是大寒天。今天就把自己包裹得很像一个粽子，我觉得一到冬天就是会很容易就留长发，然后头发长一点的时候就会看起来显得再年轻一些些。冬天的好处，稍微平躺一下，洗澡时间。感觉刚刚头发还是长了些，又剪短了。应该回来的时候带一杯喝的回来。就一到冬天就特别想喝甜的东西，而且可能是接近年底了，就感觉各种各样的约会活动开始冒出来了。买了个金提柠檬，走去门店吹了一会风，凉爽是有点凉爽，但是有点太凉爽了，还是打包回来。最近这段时间花了大概半个月，每天2-3个小时在练习一首叫《圣诞快乐，劳伦斯先生》的钢琴曲。这一首我听了之后就觉得很有触动的一首歌，而且对自己来说比较难能可贵的是，就是每天有2-3个小时沉浸于一种完全学习的状态下，其实这种感觉还是蛮好的。上一次沉浸于这种学习状态中，还是高3那年认真准备高考的时候了。学钢琴跟读书一样，是一种你投入时间跟精力，大概率就能获得回报的事情。要知道，生活中其实有很多的东西，投入很多的时间跟精力，都经不起一点水花。先来拆一下新书，刚刚坐在下面点奶茶那一会，就感觉到屁股底下有一股寒气，这晚上再穿真的是太冷了。说来可能有点奇怪，但是我特别喜欢新书的味道，像是以前刚发课本时，拿到新书的第一反应就是拿起来闻一闻。最近又买了一台2手的游戏机，这是我买的第5台游戏机了，就是小时候特别想要一台游戏机，但是没有拥有过的这个执念，让我现在对这种东西特别的想要。最近在玩这个漫威蜘蛛侠，买这个 PS4主要也是为了来玩这个游戏，而且现在外面的天气，待在家里玩游戏的话，整个感觉就很 nice。游戏是人类想象的衍生物，今晚我的衍生幻想是一个超级英雄。